中共二十大即将在10月16日召开，中国内部情势弥漫着诡谲多变的气氛。除了是因为中共总书记习近平要连任进入第三任期之外，外界相当关注的是二十大的党内权力布局。一般预测认为，中共二十大将会有大规模的人事变动，尤其是几位19大的政治局常委年纪不小，七上八下的祖训，将会有人必须离开岗位退休，谁会递补上来，以及谁将中箭落马，众说纷纭。就连会有几个常委组成的猜测，没人说得准。今天的国际新闻评论要来谈谈中共二十大入局入场，这是检视中国政治发展的重要面向。问题是外界议论纷纷，但没有人说得准二十大到底谁会有机会出现，以及权力集中在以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他的深层考量为何。虽然目前是中国11长假的时刻，但碍于疫情持续扩散，以及采取严格的动态清零防疫路线，再加上中共二十大将在北京举办，可以说北京正处在风声鹤唳的政治氛围之中。为了让习近平顺利连任，以及中共政权的稳定，社会控制及政治维稳的力道有增无减，甚至可以说随着召开时间逼近，唯有强化对内管控，才能避免难以回复的政治风暴出现。只是对习近平来说，社会控制简单，但是党内权力分配则需要谨慎布局，毕竟这攸关着他未来5年甚至更久的权势地位。由于观察中共政治局势发展，金字塔的权力结构由上至下牵动着整体党政军的人事安排，尤其是中共政治局常委名单花落谁家，谁会入榜，谁会落马，这都关系到党内各派系的势力消长，当然也意味着习近平党政地位的稳固与否。持平而论，对习近平而言，能完全掌握常委人选，皆由习家军上位，这会是最符合习近平的政治利益，甚至还有机会拼搏终身连任。问题是，这恐怕不符合政治现实，习近平仍必须和其他势力进行权力交换。一般来说，从18大到19大，中共政治局常委由7人担纲，扣除习近平本人以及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两届习李体制下的其他5名常委名单完全不同。主要原因是18大习近平刚上任不久，必须对内有更多的妥协，所以很难一把抓所有人事权力。进入到19大，虽然习近平仍要和其他派系磋商，尤其是江派系统，但他已经开始安排自己的人马入场，并与派系色彩不浓厚或是相对友好的势力合作。赵乐际、汪洋进入领导班子就有这样的意涵。即将进入第三任期的习近平，不仅处心积虑重组中央权力结构，更逐步布建地方人士，尤其是省市第一把交椅的人选，透过反贪腐及党纪双开的手段，从中央到地方营造习家军全面执政的状态。此外，习近平更不轻忽掌握枪杆子的重要性，自他上任以来晋升多位将领，近期更是调动解放军东部战区及西部战区的高层人士，林向阳、张宏斌分别调入东部及西部战区担任司令员。这除了凸显习近平已掌握军权，更是党政军三位一体的象征。外界对于中共政治局常委名单仍相当好奇，但在还没正式进入二十大开局之时，一切都还很难说。不过从目前各种揣测中，赵乐际、胡春华、李强、陈明尔等都是热门人选，不但有机会入场，也会安排担任中央政府机构的首长。其中被视为习家军的赵乐际和李强将可能升任为全国政协主席及国务院常务副总理，而在18大时被视为接班人的胡春华也有可能会接替李克强担当国务院总理一职。没有意外的话，习近平也会掌握党内主责宣传及纪律的人选。当然，随着习近平作为党内核心的地位越来越稳固，那么无论是谁会入场及分配权位，未来国家主席、总理两人平起平坐的体制将不再存续。
从习近平有意打造强人统治终身连任的姿态来看，中国政治将可能进入习近平体制时代，不会再有隔代指定领导的政治默契，一切都是习近平一人说的算。可以想象的是，胡春华就算接下总理一位，都很难如过去前任一样拥有绝对的权力跟影响力。但是习近平全面掌握党政军，并不等于政治形势就会走向稳定。换句话说，虽然习家军鸡犬升天，但仍会有政敌反扑的风险。这可以从现任全国政协主席汪洋是否还会留在常委名单来检视。毕竟汪洋长期和习近平关系友好，倘若汪洋在二十大接下重要职位，那代表习近平的政治盟友关系将更为坚强，反之则存在变数。此外，值得留意的是，中共党内斗争可能出现质变，习家军掌握大权将可能出现斗争内卷化的问题，这会是未来五年影响中共政权稳定的关键所在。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